今日我哋用电饭煲嚟做个好食快手嘅瑶柱冬菇炆饭，当然仲会搭配调配过嘅豉油，记得睇到最后。材料方面，我呢次准备咗杂粮米，有发芽糙米同埋白藜麦，大家可以换成自己中意嘅杂粮米，又或者单纯用白米亦都 OK 嘅。然后就系干葱头。买唔到嘅话，换成蒜亦都冇问题。懒嘅话就可以直接买现成嘅蒜头油。仲有干嘅冬菇，我已经提前用温水浸泡两个钟噶啦。瑶柱同样提前浸泡两个钟。做起身亦都好简单。首先将浸泡好嘅瑶柱撕成丝，干葱头同埋冬菇切丁，然后放喺一边备用。跟住我哋嚟炸个葱头油，奶锅入边倒入食用油，屋企有猪油亦都可以用，味道就会更加香啦。再倒入切好的干葱粒，这里没有任何技巧的，直接用中大火炸就 OK 了。炸成这样就可以捞起身，然后将洗好的杂粮米、瑶柱和冬菇倒入去电饭煲里面。如果你用的是普通的糙米和非即煮的藜麦，记得提前7个钟浸泡，将表面的蒸酸洗了去，倒入水或者是浸泡过瑶柱的水，按照日常煮饭的水量倒就 OK 的了。最后倒入 1.5 汤匙刚刚做的干葱油，搅拌均匀之后就可以拿去煮的了。煮饭的同时，我们来调个豉油，按照左上角的材料倒入去煲入面煮30秒就搞定了。饭煮好之后就可以滗入去碗入面，倒入调制好的豉油，撒上炸过的干葱碎和葱花就完成了。最后祝大家好胃口，我是 Yanny， 我们下期见。